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袁爱飞。我最近呢刚拍摄完我人生中第一本写真集，它的名字叫《想入非非》，9月26号就开始预购，然后10月3号正式发行，请大家一定要多多支持哦。那如果有机会呢成为一位童话人物的话，我希望我可以成为阿拉丁神灯里面的神灯精灵，因为神灯精�灵呢一出来，他就可以叫大家许3个愿望，可以帮助别人，然后自己也开心，不是很好吗？10月15号 CGC 颠覆童话时尚派对，我会化身成为超时尚公主，大家记得要来看我哦。